为什么肠息肉爱复发？我是2021年做的肠镜，发现了6个，第二年我又复查又长了3个。为什么肠息肉容易癌变？很多患者他不知道，他可能还会再长，而且他再长的几率呢更高。如何阻断息肉生长的内环境？今日17:25，养生堂独家揭秘，传承3代中医人的治疗方法。您每年都来拍腊梅吗？每年都拍，看着非常不起眼儿，但是它绽放出非常香的那种感觉。对，它是一种特别朴素的美。春天的气息来了嘛，待了一冬天了，可以出来开阔心胸，心情愉快嘛，对老人身体好。您知道腊梅是味中药吗？我还没听说过是中药。哦，好像是可以入药的。好多花，你看我们都泡着喝。这个也可以泡水喝吗？一到周末啊，咱们北京可以说是人头攒动，大家伙都特别喜欢腊梅，对不对？尤其是咱们北京人。说到这个腊梅呢，还有一个美誉，被称为是京华第一枝，可见多喜欢腊梅啊，大家伙。那说到这个腊梅，今天我们只是为了让您欣赏一下吗？并不是，更重要的是，还记得刚才视频当中记者采访的时候问的一个问题吗？这腊梅是中药吗？是可以调理身体的吗？不过话说回来了，今天我们的主题您注意了，息肉癌变的内环境，这和腊梅有什么关系呀？和息肉和癌变有什么关系呢？我们掌声有请今天做客养生堂的专家了，掌声欢迎中国中医科学院西苑医院脾胃科主任王凤云王主任，欢迎王主任。王主任好。养生堂推荐健康产品鲁花5S 压榨花生油，去除黄曲霉素技术发明专利，鲁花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滴滴鲁花健康万家，幸福全家。那我们今天为什么要说腊梅呢？先给大家介绍一位幸运观众，哎，他的故事啊和腊梅还真是有渊源的。这样我们先来看一下啊他的检查身体的报告，一起来看。这是一位70岁的夏叔叔。其实大家知道啊，这个息肉啊他有的人呢有一些症状，大多数人呢是没什么症状的哈。那么他来的时候呢，他并不是说我有息肉来看病的哈，他都是以其他的消化道的症状啊过来的。那么他的症状呢，主要是一些上消化道的症状，说反酸、烧心啊，胃胀啊，疼啊，和这个睡眠方面的问题，以这些症状来的哈。那么当时呢，我们建议做一个胃镜。因为很多患者呢，他的症状啊和胃里面的状态呢，它是不平行的啊。比如说，我们很多患者都有很多的症状，但是一查胃镜、肠镜呢，可能都是正常的。那么也有一些人呢，他没什么症状，但是一查呢，都是胃癌晚期、肠癌晚期哈，也有这样的患者啊。所以呢，不管你有没有症状，我们要求患者呢是做胃肠镜的哈。那么他呢是先要求他做一个胃镜，他主要体现的是上消化道的症状，所以我们要求说你先做一个胃镜看一下。那么胃镜发现呢他是有胃的息肉的，那么同时建议他说你做一下肠镜。那么他肠镜的结果出来以后啊，发现就是有息肉啊。那么这个息肉的他的病理呢是一个管状腺瘤啊，而且是一个低级别的上皮内瘤变啊。那么大家知道啊，这个低级别上皮内瘤变它实际属于癌前病变，管状的腺瘤占到肠息肉的70%，这个几率其实还是比较高的。所以呢，大家觉得呢说哎呀，我没有感觉到有什么问题哈，我挺好的昨天我看门诊的时候还有患者说我感觉我没事儿啊，我感觉我这个挺好的。不是靠感觉啊，靠感觉如果能知道我们里面什么状态的话，那我们还要那些仪器干什么？问一下我们现场的观众，有没有去做了肠镜并且发现息肉的举个手。这一位，这一位，这么多，很多啊。好，因为我父亲哈也是去做肠镜也发现息肉，而且2年做一次，每次都发现。我也特想问问大家伙哈，对于息肉的这个看法。我们先问一下这位阿姨啊，我是2021年做的肠镜，完发现了6个，后来就去朝阳医院做的手术。做完手术之后做了第二年我又复查又长了3个，当时就做一个病理，完他说那个这个是没事良性的，
让我今年再复查，因为我比较担心，我家我父母都是50多岁就没了，我父亲是肝硬化，就是属于肝癌，我母亲胃癌，我姐姐是肺癌，等我哥哥也是的脑瘤，所以呢我就特别担心。真的是做了好几次，割了长，长了割。另外我看这位叔叔也举手了。我是2021年的住院时候发现呢有肠息肉，有5-6处吧，最大的是0.6。对于这个息肉您最担心什么？我主要考虑他为什么老复发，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到底能不能癌变，这个事儿现在说不准。其实我自己什么感觉也没有。这就是大家的一个共同的一个疑惑哈。为什么我们要求大家说啊，你定期的你就得去体检啊，你比如说今年我切了，很多患者他不知道切完了他就以为是一劳永逸，说哎我就完事了哈，实际是那么回事吗？不是那么回事啊，他可能还会再长，而且他再长的几率呢更高。那么据文献报道呢，第一年他的复发率达到了37%，那么2到5年它的复发率呢达到20%-50%之间，那么到5年以后呢它达到了60%，这个复发率实际是非常高的。大家还关心的一个问题，说它为什么就老长，为什么在长在你身上不长在它身上啊？今天我们就好好的帮大家来解答这个问题。那我们接下来再说一下这位夏叔叔了，为什么说他幸运的问题了。那我们都知道这个肠息肉呢也没有什么特殊的一些症状，一般是做肠镜发现的，但是今天说的这位夏叔叔他就有症状，而这个症状呢还不是我们常说的一些排便的习惯的改变，是一些特殊的症状。好，那这个夏先生啊，他主要的症状啊，实际主要还是以上消化道的症状，你比如说反酸啊、烧心呀、吃完饭啊这个堵啊、胀啊、疼啊，主要的症状其实是这些。我看到我们现场的叔叔阿姨都赶紧啊看一下他的症状，是不是您自己也有反酸呐、烧心呐？哎呀，这个肚子胀，吃东西感觉不消化，哎，包括睡眠不好啊等一些问题呢？哎，但是发现一个特点没？怎么夏叔叔这些症状都是胃部不适啊？胃部不适还记得吗？主任说，哎，有这些症状，你再去做一个肠镜吧。怎么预示着肠部有息肉呢？这样，我们结合一个道具给大家讲一讲。现在我们可以看到哈，中间有一座桥啊，这座桥呢，通过地平的一个结合呢，可以看到它是连接了我们的肠和胃之间的一个桥，成为了一个纽带。这就要引出我们今天的主题了，胃。肠息肉它癌变的一个内环境。当然了，如果您有关于息肉的问题，可以拿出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添加通讯录北京卫视养生堂节目会员俱乐部，为您准备了安神助眠调理的小妙招，扫二维码可以免费获得。好，那我们再说到这个夏叔叔了。哎，夏叔叔的那些症状，他明明是一些胃部不适啊，专家为什么说去做一下肠镜吧，果然发现了肠息肉。我之所以让他做肠镜，其实也主要还是一个方面呢，是因为他这个胃上有息肉，对于人体来讲呢是一个整体，那么你既然这个部分适合，那么你其他的部分就不适合了吗？而且有的很多的患者呢他有胃肠息肉啊，那么你去让他做这个甲状腺，他就有可能有结节，肺上有结节啊，肝上肾上就有可能有囊肿啊。为什么呀？这些都是外来增生的一些东西，都是适合的啊，都是跟它这个整体的这个环境啊、土壤啊，这些都是有关系的啊。那么只不过是它长在不同的地方啊，它就叫不一样的名称。那么我们正常人呢，你比如说他有正常的消化吸收能力，人家也没有什么症状哈，他也能正常的，比如说食物进来以后我就把它消化掉啊，我就给它送出去啊，这样呢他的这个环境是正常的。而我们回到这个夏先生这个啊，那么他的环境到底正常不正常？那么从他的上消化道的这些症状来看呢，肯定是不正常的。你看他反酸烧心，他这个酸的分泌的水平他就高啊，因为他这个胃里面每个人我们泌酸的功能是不一样的哈。为什么有的人他就老感觉我反酸烧心，而有的人人家就到点就饿没事啊，这就不一样。那他除了这个上消化道的问题以外啊，他也有胀啊，大便的不通畅啊。他这个脾胃的运化功能不行，就是这个输送的功能不行哈，运垃圾的这个车
啊，它也不能及时的到位。如果受到影响的话，它停聚到一个地方，走得慢啊，那么它就会聚湿成痰啊，然后呢，时间长了呢，又可以化热啊，它就沤在那儿啊，所以就是我们经常能闻到一种酸腐的这个气息哈，那就是有一些化热的真相啊。那么如果再化热呢，就有可能还伤阴，时间长呢还会引起气滞啊、血瘀啊，这些都可以。所以呢，我们所说的这个内环境啊，都是一个不通畅导致的啊，就是这个内环境啊啊乱套了。无论是湿热也好，气滞也好，血瘀也好，其实它最根本的原因还是脾胃运化的功能差啊。我们所说的脾胃虚弱，在《内经》里它就讲啊，食入于胃啊，这个胃满而肠虚，食下则肠满而胃虚，更虚更满，此气得上下。你看，在几千年前，他对这个消化功能的生理的认识就已经非常先进了，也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地平上我们肠和胃相互连接着，它是一个大的整体，要调理的话就是要把这个内环境一起调理好啊，我们要从根本上来调理。那我们讲治病求本，那只有你脾胃功能强大了啊，那逐渐的这些问题迎刃而解，就没有必要说是我抓这个鸡毛蒜皮的细节。明白。那也要说到开场我们提到的那个腊梅的问题了。我们开场提到腊梅，说大家现在都喜欢赏腊梅，很多叔叔阿姨拿它泡水喝，那这和我们说的夏叔叔他得了肠息肉又有什么关系呢？夏叔叔啊，也是北京人，也特别喜欢遛弯哈，没事去公园里转一转，也特别喜欢腊梅。那这夏叔叔用腊梅做了什么呢？王主任您给我们介绍。那么夏先生呢，他是有一个习惯啊，他经常溜达到公园，然后呢他也对这个腊梅啊情有独钟哈，他就经常捡这个腊梅花啊回去泡酒啊。那么其实生活中啊有很多的人，他愿意啊这个找一点啊这个玫瑰花啊，或者蒲公英啊啊，或者是什么醋泡姜啊啊，这个就是有一些习惯哈，他自己愿意泡着喝。那么夏先生呢，他用这个泡酒喝，那么喝了很长一段时间。那么这个呢，是不是他导致他内环境啊这个不正常的一个原因呢？这个只是一个诱因。我们所有的人其实得病啊，他都是混杂因素来的，他不是说是哎我今天难受了，我就是昨天吃的什么东西导致的，他不是，他是日积月累以前的各种因素啊，你的饮食啊，你的情绪呀 啊你的这个受凉受热呀、啊、这些因素累积到一定程度，有某一个时间节点一个诱因啊，它就触发它出现了这个问题啊。那么夏先生呢啊，他喝这个腊梅呢，实际在《本草纲目》里呢就有记载啊，他呢性呢是偏凉的啊，他的味儿呢是辛甘微苦啊，那么他的作用呢啊，也有记载啊，实际是清热解毒。既然是清热解毒的药，对于一些比如说胃肠道呢啊有热象的这种，它是适合的。但是大多数随着年龄的增长啊，我们的胃肠啊，大家都有感受哈，都是怕凉的啊。哪个说是我热的不行哈，我就想喝点凉水啊，这样的人其实还是偏少的。所以夏先生老喝这个哈，清热解毒、化痰止咳的这个腊梅哈。那么它是偏凉的啊，再加上酒精的这个刺激，而且这个腊梅呢它有小毒，那么你经常的喝，它的双重的一个刺激，所以呢啊对它的这个胃肠道啊这个整体的这个环境时常的这么刺激，它跟不刺激它肯定黏膜它是不一样的。哎，所以问问刚才那位叔叔，您有这种反酸烧心，可能有口气，爱喝点酒啊，有这种内热湿热的一些症状吗？爱喝酒吗？我平时经常喝酒，但是喝的不多，每天我就喝一两左右。哦，每天都喝啊？所以有没有那种就是刚才夏叔那种反酸烧心啊、胃胀啊，然后有一点口气啊这种情况？反酸烧心这个我感觉没有，但是口气有的时候有点口气。
听专家说了吧，这个酒啊，它就是产生内热，这个内环境，您这个脾胃哈、运化有问题了，里面的湿热哈、都在这儿积着呢，下不去，所以会有这样的一些症状，所以哎，长肠息肉了，而且切了长了切，内环境解决了，这些个问题都能迎而解。一会儿会有高招哈、解决内环境，一会儿好好听。谢谢您，鼓励您哈、送您一份礼物。叔叔，鲁花给您送健康了，这是鲁花微发酵活性面条，鲁花微发酵活性面条，好吃不伤胃，孩子喜欢吃，老人易消化，是我们养生堂特别推荐给您的好面条。据说呢，夏叔叔他就调理了自己的内环境，调理之后这个效果怎么样？是不是阻断了这个息肉再次发展呢？那夏先生吃了一段时间药以后啊，巩固了一下，然后呢要求他一年以后呢再复查啊，那么他再复查的时候啊，实际他这个肠息肉啊就没有了。真的、真好。那个是回芒部，那是阑尾的一个地方啊，所以大家不要以为那是息肉。包括这个下面的第二张图，大家看见好像那是不是息肉啊？那不是，那是清肠，它没清干净啊，都是一些食物残渣。那么以后呢，肯定还得再巩固再治疗哈，经常的复查，然后看还有没有。好，叔叔哈、这个这么严重，每次切了长，长了切，而且呢、已经有癌前病变的情况了，经过内环境的一个调理，你看看现在这多好啊，慢慢调理内环境，巩固内环境会越来越好的。所以关键的来了，也是我们现场叔叔阿姨哈，很多老长息肉的朋友们特别关心的话题，那到底怎么改变这个内环境啊？这个治疗效果这么好，我们也想学习一下啊。今天王主任就给我们带来了这个治疗方法，而且呢很特殊，有一些还很有意思，这样我们到这边来给大家介绍，这边请。有脚药，有对药，无论你出现的这些症状也好，症候也好，其实都是源于脾胃功能差啊，脾胃虚弱来的。那么从根本上来讲，那我们治疗的时候啊，如何提高这个脾胃的功能，就是我们最主要的目的。那我们经常呢用的是脚药，大家知道啊，从建筑结构上来讲呢，三角形实际是非常稳固的一个结构，那么呈三足鼎立之势，互相呢它可以帮助。那我们这个脚药呢，就是四荆子汤里面的三味药，健脾益气的一个最基本方，人参、白术、茯苓。当然了，每一个人呢也要根据自己的情况来的哈，我们也不是说是就用脚药的哈，它还要根据它的这个伴随的症状。那么我们首先说到的这个搭配的对药可能是什么呢？您先再给我们介绍一下这一组搭配主要解决什么问题的。那么我们这个段药呢要根据什么，就是我们刚才化湿，然后呢是理气啊，这个方面要强一点。好，这样吧，我问一下我们现场哈、有没有确实查出来有息肉，而且呢哎，除了脾胃虚弱呢，还有一些胀气啊、湿弱啊这样的表现，我请您上来来猜一猜这个对药，而且呢这一个组方还做了特别美味的药膳，也可以来尝一尝。来，我们有请阿姨上场，来上菜喽，您拿好，品尝一下，味道如何？挺好喝的、这应该是红枣、枸杞，还有这个丝儿是啥呀？哦，发现了一个丝儿丝儿，对，这个可能是关键哦。这个丝儿认识吗？不认识啊。平时喜欢做汤喝吗？做，但是没有放这么多，就放普通的啊，百合呀，因为我睡眠不好，百合、莲子、红枣、桂圆我放的比较多，枸杞。好，您再猜一猜，这是一对药、这个真猜不着，没见过。把鸡汤里的所有成分都猜出来了，都猜一遍，就唯一这个，这个应该没有别的什么，我尝尝看它有什么味儿。好，想嚼一嚼这个丝子，说说竹丝啊。这样我再给您一次机会吧，我把这个丝丝哈，它这个药的样子再拿给您看看，就是它，见过它吗？没见过。没见过啊、我再把这个拿给您看看，它的搭配，见过它吗？这个
不认识啊，所以哎，这两样阿姨都不认识，那谁认识呢？这到底是什么呢？哈，什么对药呢？哈，能解决我们肠道哈胃肠的内环境，让这个息肉啊不要一长再长，马上揭晓答案。谢谢阿姨哈，您认真听。其实我觉得这就可以先摆上了，这样大家伙都看得清楚。这个真的很像是一种什么树根呢之类的东西，藤啊之类的东西。这个平时做菜的叔叔阿姨，我觉得应该熟悉一些。这都是什么呢？我们先说说这个东西吧。其实我觉得这就可以先摆上了，这样大家伙都看得清楚。这个真的很像是一种什么树根呢之类的东西，藤啊之类的东西。这个平时做菜的叔叔阿姨，我觉得应该熟悉一些。这都是什么呢？我们先说说这个东西吧。这个呀，看上去特别像一些这个干柴一样的东西，不像中药。对，但是南方人还是挺愿意用的啊，他们炖汤啊，它叫鸡骨草啊。那么鸡骨草呢，它有这个利湿退黄、清热解毒，而且有疏肝的这个作用。所以它整个这个药啊，在肝病科啊，就是一般肝炎啊什么的，他们用的多一些。但是实际在消化系统里啊，它还是效果挺好的。哎，这个我突然想起来了，我一个客家的朋友给我拿过，就是新鲜的有点绿，稍微久一点的有一点这种深棕色。他说做汤特别好喝，特别鲜，而且呢，他说哎对肝特别好，经常熬夜的、喝酒的，哎解肝毒可棒了。说他们当地经常用它熬汤，就鸡骨草。那鸡骨草搭配什么能改变一下我胃肠的内环境哈？我们看看这个东西，很多叔叔阿姨看着眼熟吧？其实厨房里我们经常备着呢，啊，做菜很好吃的哈。我们现在来揭晓答案吧，来，一二三，啊，鸡骨草搭配沙仁儿，这个麻辣香锅啊，火锅经常见，而且呢，我们炒些素菜哈，用这个油煸一下，特别香，很好的。那中医讲这个沙仁有什么功效？这个。因为鸡骨草和沙仁啊，实际是我经常用的哈。那么这个沙仁啊，它有理气化湿啊、温中止泻的这个作用。那么这个药呢，实际偏凉的；这个药呢，它是偏热的啊，偏温的。那么这两个药配合在一块儿呢，啊，因为就是考虑到人体呢，它都是寒热混杂的啊。你比如说这个人，他这个湿热重一点，那我们这个鸡骨草用的多一点。那你如果是虚寒多一点啊，那我们就可以沙仁用的多一点啊，这也是配伍的一个灵活性。当然了，如果您有关于息肉的问题，可以拿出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添加通讯录北京卫视养生堂节目会员俱乐部，为您准备了安神助眠调理的小妙招，扫二维码可以免费获得。那我们看前面啊，腊梅呢实际有毒，有小毒哈，包括我们经常用的这个半夏，实际它也有小毒啊。那么它如果不炮制的话，它也有问题。那么除了炮制以外，这个配伍之间，它也是解毒的一个途径。所以呢，大家不要自己随便去吃它啊、喝它啊，要去医院呢，医生会通过不同的配伍来降低这些毒性，从而呢发挥更好的疗效。哎，谢谢您的提醒啊，大家也要注意了。你看，我们解决这个内环境还有基础，就是调理脾胃。然后呢，哎，针对于很多叔叔阿姨容易长息肉，是有这个湿热的问题哈，痰湿问题。哎，沙仁和鸡骨草这是一个很好的对药，那么都是以它为基础的。我刚才记得有很多有血瘀问题的，脾胃虚弱的也是容易长息肉。那今天呢，我们王主任也给大家带来了一个，可以说很好解决这个血瘀问题的药材。我主持了十多年的养生堂节目，我都没见过，我都不知道这是个药材，是吧？真的没见过。这样，我给大家伙拿去看一看，大家看一看认识吗？哎，上面都是刺啊！来，传一下，慢点啊，小心点儿，别弄坏了，跪着呢，金贵着呢，好东西啊，一会儿还还给我呢啊。行了，还给我吧，舍不得了吧，这有点儿。来吧来吧，这主持人怎么那么小气啊，刚尝了一排就拿回来了啊。据说这东西真的是特别好，大家伙有人认出来这是什么吗？
阿姨，来跟我说说吧，猜出来是什么了吗？它有什么特点？就我们叫那个刺猬猬。嗯，它的皮干制了，好像。哦，刺猬的皮。对。干的，而且是。对。好，谢谢阿姨，真的是刺猬的皮吗？我闻一闻啊。哎，真的还有一些中药味儿，上面这个刺呢，还挺坚硬的。阿姨说是刺猬的皮，猜得对吗？猜得非常对，非常对，就是刺猬的皮。嗯，对，刺猬皮啊，在中药里它确实是一味很好的一个活血药啊，它有化瘀止痛啊，收敛止血，同时呢还有固精止遗的这样的作用啊。所以我们刚才说啊，这个脾虚时间长了以后会出现脾虚气滞。您拿着。嗯，那么气滞时间长了以后，它推动这个血啊血液运行的功能就差，所以呢就会出现血瘀啊。那么出现血瘀的话啊，我们肯定要用一些活血药啊。那刺猬皮呢，实际它是这个偏中性啊，它既不凉也不热啊，所以它的活血的作用还挺好的。你如果血瘀的话是偏寒来的，那我们就要用一些热性的啊，你比如说红花啊、九香虫啊。那如果是偏凉的这种来的，那么你就用丹参啊、赤芍啊。所以实际呢，药物的这个四气五味啊，它的这个性凉还是性热，大家其实啊也不太那么明确啊。那实际这就是医生啊，为什么哎？这个医生会给你配伍这个，那个医生配那个哈，他的方案是不一样的，他抓的主要矛盾啊是不一样的。大家可能觉得，哎呀，我对这个药挺熟悉了，这个我们家楼下就长着这个蒲公英哈，我对它非常熟悉。但是你虽然熟悉，也不一定会用啊，所以有的时候还是要咨询一下医生。这个药啊，是我们科室啊，实际是传承下来的啊。那么。董建华院士啊，他是我的导师的导师啊。那么他呢最喜欢用呢就是刺猬皮啊、九香虫啊这一类的啊。那么为什么那个他喜欢用？那肯定是这个啊经验传承下来的啊，它的效果比较好。所以那我们在这个传承的过程中发现它的疗效也是非常好的。那所有的经典的用药为什么这成为经典啊？就是因为它这个它的疗效，所以它疗效好，我们就可以用它啊。当然别的能，对别的能不能用，肯定也能用啊。别的能不能成为经典，也需要临床实践的长时间的检验。可是我们刚刚看到这个刺猬皮那刺儿挺硬的呢。它一个途径呢，就是可以把它啊炒制以后啊，这个加工磨粉，然后啊它可以冲服。另外一种呢，就是可以直接入煎剂啊，就跟别的药啊直接扔进去哈，煎煮以后它发挥作用。好，我们今天给大家介绍了哈，大家都很感兴趣的，可以阻断我们的长息肉一长再长这样问题的一些配伍啊药方。那么除了内调的方法呢，今天我们王主任还给大家带来了外治法。我们经常说院内之剂，西院医院好多院内之剂挺有名的哈。接下来就给大家带来一个西院医院的院内之剂，这个制剂不是服用的，是一种外治法，可以说是我们西院医院脾胃科的一个独特的外治绝技。那这样哈，我回到舞台中间，您给我们大家介绍介绍啊，这边请。我们现在都特别好奇哈，咱们西院医院这种独特的哈外治绝技是什么？您简单介绍一下。中医治病啊，不仅仅就是有这个汤药哈，它还有中成药，那么更多的呢，还有一些非药物疗法啊，也就是说这些啊外治呢也归到这个非药物疗法里面。我们科呢还有一些比较有特色的啊，比如说耳穴三部曲、耳穴操。因为这些外治法啊，所有的患者啊做完了以后啊，我们也做了满意度调查，他的满意度呢100%。包括我在门诊出门诊的时候啊，给他开这个耳穴压丸啊，做完了以后啊，哎，他才回来说再多给我开几回啊。这个我说你多开几回得反复的来，你还不如就每次看病我给你开一回做一下哈，这样不耽误时间。王主任特别贴心哈，所以呢怪不得叫独特的哈外治绝技。
所以肯定是有它的讲究。说到在里面，说到这儿，大家肯定都想体验一下咱们西苑医院的这种独特的外治法了，对不对？这样我们请开场就说自己有肠息肉，而且做了好几次手术，家里还有这个癌症的遗传史的那位阿姨来体验一下。同时呢，我们掌声欢迎西苑医院脾胃科护士长黄艳萍黄护士长一起上场吧，阿姨也上来，来欢迎黄护士长哈。每次来啊，都给我们带来一些绝技，大家都特别喜欢。今天来又拿了不一样的物件了，这是什么呀？两个小勺子。是的，这个呢是叫砭石刮痧器，专门用于耳廓刮拭的，这是我们的专利产品。专利的，怪不得没见过哈。是专门刮耳朵的。我先帮您拿着，也给大家展示一下。你看这个小勺子，不是我们平时吃饭那种啊，哎，它是有一边尖，好像少了一点点的样子。是啊，我们看它这一侧有一个这个缺口似的，是吧？这是专门用于刮拭耳背部的。这样呢，它的受力的面积会更大一些，所以呢，就是出于这样的考虑，我们设计的这一头。那这边呢，大家看有点尖，是吧？但是呢，这个摸上去是圆钝的这样的一种感觉哈。这一部分呢，我们是刮拭耳廓里边，耳廓我们能够看到哈，它是凹凸不平的，对不对？它有很这个软骨，是吧？那我们这一侧呢，就是刮拭这个里面的软骨凹陷部分的这一部分哈。那我们脾胃病科呢，最多的用于刮拭哪里啊？就是我们的消化道，是吧？通过刮这个消化道是可以解决我们胃肠内环境的一个问题吗？是的，就是解决我们的消化系统疾病的一些症状，而且这些症状有的时候是重叠的哈，好几个重叠在一起哈。比如说它会有这种胃脘的胀痛，还有呢胀满，一些嗳气啊、反酸啊，还有一些纳差。什么叫纳差？就是食欲不好，这都能理解是吧？通过刮拭耳廓，每天去刮拭刮拭它，然后呢来改善这些症状。好，那我们赶快好好的跟着学一学哈，改善这些症状的同时呢，我们也更好的阻断哈我们这个息肉一长再长。那阿姨来体验一下吧，请坐。那我们今天呢，给这位大姐呢，我们来做这个耳穴的三部曲的治疗方法。那这三部曲的治疗方法，第一步是什么呢？是耳穴的按摩法。那耳穴按摩法，我们的广大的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大家都能够学得会啊，这是其中的第一步。那第二步呢，我会对它的耳廓里边呢会进行一个穴位的刮拭。那第三步呢是耳穴的贴压。那我们现在开始吧。好，一起学起来哈。如果您家里有什么类似的小瓷勺啊，或者呢，我们先通过手啊去找一找这穴位，也按压按压，也有哈一定的效果。先学第一步啊，注意了，第一步是怎么做？如果我们自己来给自己做按摩，我们就用左手来按摩右耳来进行按摩。这个时候你会发现哈，我在按摩的时候是从下向上的，是吧？那现在我给这个大姐来进行按摩，大家看一看方向哈。好，我们从这个地方开始哈。我们从这个地方开始，这个地方穴位叫什么呢？叫内分泌啊。内分泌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大穴哈，调节人体的内分泌功能的这样一个穴位。在哪儿？是耳垂吗？是在看中间的这个切迹的地方了吗？中间它有一个凹陷下去的，大家很好找这个地方，对吗？好，这个时候我们开始哈，从下向上来进行按摩，是吧？你看我的速度会越来越快，对不对？那我开始慢呢，是为了让大家看一看方向，我们是怎么来按摩的。那现在呢，我的速度会越来越快，这个速度才是我这个基本按摩的一个速度，是吧？它才会产生摩擦力。那这个速度是多少呢？那是一秒钟两圈的速度，大家试一试哈。一秒钟两圈的速度，还活动手。那我看有些观众朋友是两只手同时在做，那不行，你得用左手去按摩右耳朵，交叉。对了，自己做的交叉。然后从下向上来进行按摩，从下往上转啊。我看那个大姐做的是不对的哈，你看啊，从下，从这个内分泌的穴位，然后向上，是吧？转圈，从下向上。看到了吗？上往下拽啊，哎，从下向上，
那我们现在按摩的是耳前的部分，对不对？那现在呢，我们要按摩耳后的部分了，是吧？好，我看我的手哈，从下，它还是从下向上的哈，还是从下向上的，还是一秒钟两圈的这样的一个速度，是吧？我们呢一边按摩呢，一边向外上方来进行耳廓的牵拉，舒服是吧？对。那感觉到热了吗？现在感觉到了。那热现在是在热在这个后面的脖子那个地方，还是说在耳朵这个地方？耳朵。向后延伸吗？有一点。延伸到哪儿了？耳根这儿，就往后脖子这边。后脖子是吧？就是越来越向下的这个感觉是吗？对。对哈，我们整个的耳穴按摩的时间呢，基本上是在5分钟的时间，基本上你就按摩好了。对于一些这个寒症的病人啊，他可能需要按摩的时间更稍微长一些哈。对于一些这个就是我们身体还可以，你按摩5分钟的时间，你会感觉浑身的发热哈，耳部呢就像两团火一样，很热，是不是？而且呢，耳穴按摩之后呢，它会顺着后面的脊柱一直向下到膈舒、脾舒、胃舒，哎，到达这个位置。那么我们有一些这个痉挛性疼痛的患者，哎，这个时候通过一个耳穴按摩，立刻它这个凝结的地方、寒凝的这个地方就舒展开了，是吧？所以呢，你的疼痛的感觉、腹痛的这种感觉就会有很大的一些减轻啊。所以呢，一个耳穴按摩法对于我们的这个消化系统疾病的症状就会有很大的改善的作用。哎、那我们现在呢来做第二步哈。那第二步需要这个小勺子吗？是的，第二步呢，我们来做耳廓的刮痧法。大家看这个辨识刮痧器啊，这个是砭石的啊，石头的。大家一看是红色的，还以为是木头，是吧？这个是泗水产地的砭石啊，所以呢摸上去就是感觉哈、啊、不是那么的冰凉哈。那这个耳朵消化道在哪里呢？从口开始一直到食道、贲门、胃，在这个地方，然后到上面呢是12指肠、结肠等等，从这儿到直肠就出来了。它是一个什么样的结构啊？是横着的 U 型结构，上面呢有很多的穴位啊。那我们就是有一些反流的病人，是不是会有一些这个反酸的病人，是吧？那我们会找到它的这个食管贲门的位置来进行刮拭。那刮拭的时候呢，是从口开始一直到食道、贲门、胃，然后到上面的12指肠、结肠等等哈，它是按照这个横着的 U 型结构来进行刮拭的。我们从现在开始，从这儿开始哈，这个地方呢是口，是吧？那口这个穴位呢，除了具有增进食欲的作用之外呢，还具有抗疲劳的作用。所以呢，我们每天哈就是没有劲儿，是不是？有的时候是吧？来就是刮拭一下口的这个位置哈，然后呢，我们到了。食道的这个位置哈，到食道的这个地方呢，有些患者呀，就是有这种反流啊等等这些症状，我们在这个地方呢着重去来进行刮拭。大家注意啊，我们刮拭的时候是着重于一个穴位，是吧？叫匍匐式前进啊，不是说从这个口唰一直到胃，一笔就到了啊，这样是不行的哈。那我们在进行刮拭的时候，看从这儿开始，从口开始，然后一直到食道，然后到贲门，是吧？一点点来，别着急。哎，对，一点一点来哈，它叫匍匐式前进的刮拭方法哈。然后我们就到胃了哈，胃这个地方呢，大家看它区域就是比较大哈。到耳轮角消失的地方是胃，它这消失的地方是不是在这个地方？大家会很容易理解哈，好找这个地方是吧？然后呢，哎，就到上面的12指肠的这个地方了是吧？一些12指肠溃疡的病人，他在溃疡的时候，我们会在这个区域看到有红点儿的一些情况哈。所以说呢，从耳穴上面，我们也是可以对一些相应的疾病来进行一个诊断性的判断的哈。哎，然后呢，在这个地方呢，来给进行刮拭。你看，在这个地方，我就感觉到，患者的这个地方啊，就有一点咯楞咯楞的感觉哈，是吧，大姐？对，是吧，大姐能感觉到是不是？那感觉，是吧？咯楞咯楞的，咯楞咯楞的感觉。这个地方呢，是肠道的感觉。
肠道的地方。哦，肠道有问题。对，一般呢就是便秘的病人，他出现这个大便不通畅的时候，这个地方也会相应的有隆起的情况。哦，所以我们在刮拭的时候呢，你会感觉哎这个地方有一点凸起哈，我们想跨越它，哎患者也会有感觉，有一点咯楞咯楞的感觉，是吧？对对。我们呢是需要缓慢的进行刮拭，然后慢慢给它刮平哈。我做的有一个就是比较那个典型的案例，就是在刮拭的过程中啊，患者就说不行，我现在就要去厕所啊。所以呢就是这个别看一个简单的物理的方法，就是一个按摩一个刮痧就能够解决您的问题啊。哎，那随着我们这个小疙瘩疙疙瘩瘩的越刮越平，甚至越刮越没有，可能我们这个内环境就调理得越来越好了，是吧？是的是的。那我们在家里没有这个小勺子，是不是用那种小瓷勺的背面也可以自己刮刮，或者用手按摩呢？小瓷勺的背面也是可以的，还有一些刮痧的工具啊，现在的这个形状有很多哈，比如牛角的刮痧板啊等等，大家都可以来选择啊。当然了，我更希望你们能够选择砭石刮痧器，这是我们的专利，专门用于耳廓刮痧的。哦，而且叔叔阿姨们可能感觉神经没有那么的敏感了，一定小心别刮破了。对对，这是一定要注意的，就是你别一次刮得太过啊，耳部的皮肤一定要注意保护好啊，因为如果出现一些相关的破皮啊等等一些并发症，处理起来还是很困难的。嗯，我看您还准备了一些耳豆，这就是我们今天做的耳穴三部曲的第三部哈。那么关于消化系统疾病，我们有一个耳穴的三角哈，一个是贲门，一个是胃，一个是二指肠，这三个穴位在耳朵上会形成一个三角形的这样的一个结构。那刚才王主任介绍了哈，三角形的结构是最为稳固的，是吧？所以呢，把它应用到我们耳穴的治疗上也是一样的。所以我们会选择这个主要的穴位，这三个穴位来给我们的消化系统疾病的患者来进行贴压和治疗。这个耳穴呢不太好实现，所以哈，可以更好实现的就是刚才我们学过的那些按摩的方法呢，没事按摩起来。阿姨好，您起来跟我们说说感受。感觉很舒服，耳朵这边就是刮的时候就是有咯楞咯楞的，这个正好现在我这边耳朵这边特别热乎。哦，有想上厕所了吗？不好意思说了，笑了就是感觉有。阿姨这边脸都红了，包括到脖子。来，您再侧过来给大家看看，这个热和红就说明有反应了，有效果了哈。要坚持，因为您开场跟我们说了，您特容易长这个息肉，切了长，长了切，家里人还有啊这个癌症的遗传史。对对对，除了要内调我们的内环境，外治法也很关键，好吗？可以调一调哈，揉一揉耳朵没事。好，谢谢您的参与，送您一份礼物，养生堂推荐健康产品，阿姨鲁花给您送健康了。鲁花五 S 压榨花生油，去除黄曲霉素技术发明专利，鲁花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滴滴鲁花，健康万家，幸福全家，祝您全家健康幸福。谢谢阿姨，谢谢谢谢，关注健康，调理内环境。谢谢阿姨，请回座，谢谢。当然了，如果您有关于息肉的问题，可以拿出手机扫描屏幕下方的二维码，添加通讯录北京卫视养生堂节目会员俱乐部，为您准备了安神助眠调理的小妙招，扫二维码可以免费获得。刚才呢，我们看了学院医院的一种独特的外治法，耳朵的按摩方法。那么还有一种，我称为它为花样养生法。说到花样养生呢，现在我们年轻人老年人哈，都喜欢各种养生方法，比如说泡茶呀，然后做药膳呐，还有一些去医院做一些按摩呀。今天呢，接下来这个花样的养生方法，调理脾胃的方法，据说效果特别的好，也是我们西苑医院的一个特色哈。那到底是什么方法呢？我记得开场那位阿姨也说自己有息肉查出来了，这样我请您体验一下。掌声欢迎阿姨，请两位专家，我们这边请啊，让阿姨感受一下。阿姨来吧，来来来，我们请阿姨已经躺下了哈。刚才呢也说了，阿姨特别容易长长息肉，今天来感受一下哈这种特殊的外治法。可以看到我们黄护士长已经拿着一个，这个是什么东西啊？是真没见过。那到底是什么方法呢？我记得开场那位阿姨也说自己有息肉查出来了啊，这样我请您体验一下。掌声欢迎阿姨，请两位专家，我们这边请啊，让阿姨感受一下。阿姨来吧，来来来，我们请阿姨已经躺下了哈。刚才呢也说了，阿姨特别容易长长息肉，今天来感受一下哈这种特殊的外治法。可以看到我们黄护士长已经拿着一个，这个是什么东西啊？是真没见过。哎，大家看哈，这像这是一个像一个小锤子一样的，对吧？这个是我们的专利产品，叫分体式的砭石按摩仪。
我们这项技术呢，也是我们所特有的，叫砭石运磨中药脱入法。那我现在呢，就来给这个大姐来尝试一下。好了，这个时候我们要用到这个我们的特色制剂了啊。我们在运磨的时候呢，用到的这个特色制剂是我们科室配的这个特色制剂。这个膏膜主要还是针对一些，比如说他的这个消化不良的患者呀，腹胀的患者呀，便秘的患者呀。因为大家知道这个按摩啊是促进胃肠蠕动的一个状态哈，那我们加上这个药啊，是使这个药啊更透入啊，结合这个按摩加重它的力量，可以促使它这个胃肠蠕动啊更快的给它蠕动起来。包括有一些肠梗阻的患者啊，往下走得慢的这些患者都可以用这个方法，效果其实还是挺好的。内环境有问题的，容易长息肉的，胃胀啊，便秘啊，肚子不舒服啊，都可以用。对，他只有这个胃肠道啊走得快了啊，把该送的送出去了，他的这个环境才能正常了啊，这样呢才可能不得各种乱七八糟的疾病啊，包括息肉一样，他也没有那个环境了，他怎么长。我看到黄老师，您刚才一直在摸哈这个按摩的底部，它是有温度的吗？对，这个小锤子呀，一有震动的感觉，患者感受到了吗？震动，有震动的感觉。二呢，它是一个加热的一个小锤子。是的，现在感觉热了。我们的按摩时间呢是15分钟啊，这个15分钟是怎么来的呢？是在临床当中我们做了相关的一些临床实验。那我们呢用了10分钟、15分钟、20分钟，分成三组，最终呢得出的结论是15分钟患者的感受是最好的，另外呢就是缓解他的症状的这个情况也是最好的。那大家看，我们在进行运磨的时候，首先从哪里开始啊？从神阙穴这个穴位开始，然后呢逐步呢到两侧的天枢哈，我们会到这侧的天枢，然后向上呢，上面是中脘、上脘、腱里的这个部位哈。一些慢性胃炎的患者，很多有胃胀、胃疼的，是不是？那你胃胀胀哪里啊？就是在这个部位。那每次在运磨的时候，我们通常运磨到这儿的时候，感觉哎到这儿推不过来了，感觉有一个大球在这个地方，你们自己摸一摸哈，会不会有，是吧？所以我们运磨的时候呢，是通过缓慢的一个操作手法，然后慢慢的呢把它上面硬结的那一部分给它推平，基本上我们到第三天的时候，患者这个腹胀的症状缓解的程度是最好的，基本上他胀的情况就消失了啊，所以这是最好的一个状态啊，就是尽量的在腹部运磨的时候，在这个一个穴位点要停留啊，所以呢速度呢是要慢一些的啊，就不要太快，如果太快了呢，你把这个穴位已经过去了，没有对它产生这个作用啊。我们今天展示的是一个专业的技术，砭石运磨中药投入法，但是大家呢，我们观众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所学到的是什么呢？是腹部的一个按摩的方法。你可以按照我的这种方法回去来，是不是可以来做腹部的按摩呢？是可以的，对吗？哎呦，黄老师提醒的特别的好哈，看似很像很专业，大家可以去医院里选择做这样的一个哈体验外治法，但是我们在家里自己也可以按摩呀。阿姨怎么样？说说感受。哦，是这样的，我原来吧是便秘，后来呢还有时候也腹泻，最后人家介绍我到那肛肠医院去做了一个肠镜，去年去的，然后发现了有息肉。开场的时候也举手了，说自己有息肉，还有便秘的问题，所以这种外治法也是非常适合阿姨的，真的很舒服。您也可以上我们医院去做切除，切除以后啊，还可以做这些外治啊、膏膜啊，包括。这个内服药对内环境的一个调理哈，这都是挺好的。大家平时在做这个按摩的时候啊，一定是顺时针方向啊，顺时针方向是对促使它胃肠啊往下蠕动的。你如果反着方向来的话，那就逆时而动哈，它就跟它的这个胃肠的生理功能不一样了。我们今天的这种按摩方法还有什么要格外注意的吗？在家里我们自己用手揉着按摩。这个拉肚子的人就别按摩了哈，这个所以要根据不同的情况了哈。你本来拉肚子啊，它就胃肠蠕动就快啊，你如果再促使它快，它不就拉得更那个啥了吗？包括脾胃虚寒的人哈，
所以不同的这个状态啊，还需要医生来确定它到底适合哪一种。现在呢，我们很多叔叔阿姨有健康意识了，都去做了肠镜啊、胃镜，哎，就发现这个息肉啊，发病率特别的高，而且呢，切了长，长了切，特别容易再长，大家也很痛苦，因为毕竟它会癌变的。所以今天呢，我们王主任告诉大家了，那内环境没调理好，内环境糟糕，那肯定是还是会不断的长，甚至会有恶化的情况。所以我们要从内调，从根源抓起。除了从内调以外呢，还有一些外治法，大家也可以哈来尝试一下，哎，把我们内环境调理好了，我们远离息肉，远离息肉一长再长。那日常生活当中呢，有很多美食啊，帮助我们调理身体啊，希望我们的这个内环境好起来。养生堂推荐健康产品鲁花5S 压榨花生油，去除黄曲霉素技术发明专利，鲁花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滴滴鲁花健康万家，幸福全家。接下来我们进入鲁花养生厨房，学健康美味。大家都知道春天要养肝，那今天我们给大家哈，先不推荐食材，先推荐一香和一穴就可以帮助我们去调养肝。你看这个香囊已经在我手里了，哎呦，仨人都有啊。对呀，而且闻起来就是淡淡的香味儿，但是是那种氤氲的，让人觉得很通畅的。张老师，这个真的能帮助我们去疏肝养肝吗？因为我们这个里边放了疏肝解郁的药物啊，平时哎放在兜里或者上班看书累的时候哈，闻一闻。另外我建议你，如果因为肝郁气滞的人，好多容易出现睡不着觉，放在枕头边让它助眠，效果会更好。肝郁气滞的时候，人容易生气，对，然后心情又很烦躁，还睡不着觉，这会形成一个恶性循环。对，所以在春天这个季节里，我们要把肝养好。今天除了给大家推荐这个能够自制的小香囊以外，我们还推荐了一个穴位，就是只要去按摩它，就可以帮助我们去理气，帮助我们去疏肝。对，那这个一会儿再告诉大家。先问问大厨吧，今天我们做个什么菜？张老师，您平常吃烧烤吗？那肯定是香，闻着就特别的好闻。但是一般岁数大的人吧，吃那玩意儿也不好消化，而且吃完之后总觉得容易上火呀，就吃的不多。我今天带来的这一款是疏肝解郁的健康版的烧烤料。没想到这个烧烤料它能疏肝解郁。对，这款健康版的烧烤料做一个千丝卷。千丝卷，对，听起来操作就很难呀，就是一掰开千丝万缕的样子，是吧？其实很简单啊，只要两步就可以了。只要两步，在家实现烧烤千丝卷。对对对，而且这烧烤料还是能够帮助我们疏肝解郁的。是的，它没有平常我们家的什么辣椒面啊、芝麻呀，但是它闻起来有一种很浓香的肉味儿，就是我不知道这里面是什么的配方产生了这个化学反应。满足一下我们的好奇心，先把这烧烤料给我们调了。好嘞，孜然粉5克。烧烤的灵魂。对，花椒粉5克。五香粉15克，小茴香20克。哦，小茴香也可以直接做烧烤料吃，是吧？对，小茴香很香的。枳壳，枳壳就是您手里的这个。对，这个还真认不出来，它那个味道就有点像陈皮，然后它的样子呢又有点像晒干了的柠檬。比如说做什么能用？比如说咱们卤肉的情况下啊，炖煮的情况下都可以吃。这个是一个是提香，再一个是锁味，锁住食材的本味。它是什么呢？这是酸橙。酸橙，对，闻着味儿就酸吧，轻的时候就摘下来，所以呢它青色入肝嘛，所以有很好的疏肝解郁的功效。另外呢它一个理气消胀，所以肝郁气滞容易引起肚子胀啊，引起两肋胀啊，对不对？哎，我们像我们中药里，只要看着病人肝郁气滞的病人，搁点枳壳。这肝郁气滞的症状啊，典型症状就刚刚说那个，跟你说的话就长出一口气。另外呢，它的表现是什么呢？在肝经的循行部位上出现一些甲状腺啊结节、甲状腺增生。另外到了乳房结节、乳腺增生，再往下走啊，容易肝经这种两肋胀。所以这个枳壳这样东西啊，大家记好了。对，没事，如果觉得不顺畅了或者容易叹气的时候，我们泡水喝一下。对，期间可以再放在葱花，少放。这样卷在饼里更好吃了，葱花饼。对对对，葱香味配方以后，咱们开始滋点油，然后让它香味激发出来。做好菜用好油，今天我们做菜用油是鲁花5S 压榨花生油。鲁花5S 压榨花生油，去除黄曲霉素技术发明专利，鲁花荣获国家科技进步奖。滴滴鲁花健康万家，幸福全家，是养生堂特别推荐的健康好油。接下来咱们就是做这个千丝卷。大厨跟我们说，只要两步，我们在家也可以很容易的把这个卷子给做出来，做成千丝万缕的样子。500克的面粉，280克的水，5克的酵母，5克的泡打粉，然后2克的盐，加盐是为了让它的面粉更筋斗。哎，然后3克的糖，
糖是为了让它提鲜。今天大厨用的是福华牌的麦芯精华小麦粉，麦香味十足，而且它发出来的面是组织均匀、启发性好的，卷子就是既麦香味浓，关键是非常的筋道暄软，充分的和匀。它这个和好了之后需要醒多久吗？醒15到20分钟吧，发好了。和出来白白胖胖的哈。这个时候咱们面已经发好了。大家看看。看看有气孔吧。这说明面已经发得够可以了，马上就要到关键点了哈，大家看好了，一滑一卷就成千丝儿。这个时候我们已经擀的薄厚度差不多了，我看一下擀成多薄是标准行吗？好嘞，有点像那个豆皮儿，厚一点的那个豆皮儿，基本上就是那个厚度就可以。是的，把咱们提前做好的烧烤料给它抹均匀。哦，怪不得人家料做的稍微的用油呲一下，这样它也有一些粘性，对，可以扒得住哈。是的，抹完均匀以后可以把它卷起来。这么卷吗？这么简单粗暴？是的，就像叠被子一样往里折。对，往里折。平常我们想象啊，让它出多层肯定是这样，对对对，一叠一卷起来它会层多，您这怎么这么粗暴的折起来能行吗？可以的，您放心吧。这就上刀了。对，上刀了，仿佛切面一样。接着给您揭晓啊，这小秘密。我看看。好，接下来咱们开始给它切成条。像切面条，真是。对，马上就要扯面入锅了。是的，这跟我们的卷子有什么关系呢？现在摆在您面前的是上好的切面，它怎么能变成千丝卷呢？在家里想做大一点的话，你可以7根8根卷一个；做小一点的话，可以5到6根卷一个。咱们这时候开始给它拉长，拉长以后，好，咱们给它卷两圈。哦，卷的越多层数越多。对，卷两圈以后，然后把接头给它放到里面，这个时候，哎，基本上一个卷子就成型了。哇，这个真的好看。对，它像什么呀？它像盘头发，拿一撮头发卷卷卷塞里面。对，这个时候咱们等它蒸制出来的时候，它会像千层一样。明白。张老师，我突然想起一个词儿来，就是我们今天说了半天肝气郁结，大家都理解，还有一个词儿叫做肝气上逆。这俩词儿形容的症状相同吗？这俩呀是一个完全相反的症状。我们说中医说那肝主疏泄，是疏通，对吧哈。然后呢，肝郁气滞呢是里边不通了，是疏泄不够。但如果疏泄太过了，因为肝是有一个主上升的功效，就等于肝气往上走，很多高血压的原因就因为这个肝气上逆引起的。所以呢，肝气上逆呢，除了引起血压高、头疼啊，甚至于有时候血随着气往上走，会咳血呀、眼睛红啊，更别说那种心烦气躁、起急冒火啊，这种症状就是肝气上逆。把面发到15分钟以后，发到大一倍的量，这个时候咱们开始蒸制它，蒸制一般到15分钟。就可以了。哦，这么小的卷子也要蒸15分钟呢？对，开锅15分钟，上气15分钟。那今天我们说一香一血调养肝，来疏肝解郁嘛。那刚才这个香囊已经挂身上了，张老师会告诉我们吧，这个小香囊我们在家能够做出来吗？看我前面这三个小碗哈，有三种中药。我们先说第一个合欢花。合欢花其实我们都在春天见过，解郁安神。神农本草经告诉我们说呀，能够安五脏、利心志、令你无忧啊，所以你闻闻这味儿就很好闻的啊。这个花如其名，对，合欢花。对，第二个是夜交藤，它是宁心安神。说夜交藤啊，你有点不太熟悉，但说何首乌你就知道了，它是何首乌的藤。明白，何首乌不就是生发的那个吗？对，没错，这个是薰衣草。薰衣草一个舒缓神经的作用。你看我带着香囊哈，我这离这么老远都闻到这香味儿。把这三个呢打成粉，打成碎碎的，放在香囊里，你就佩戴着，而且睡觉前放枕头旁边，闻着这香味儿入睡。它们三个的比例呢，就是1:1:1就行。刚才说还有一个穴位长按可以帮助我们疏肝解郁。对，这个穴位是啥呢？是那叫三阴交。其实这个其实很多人都知道。为什么叫三阴交啊？脾经、肾经还有肝经都在这个地方相交。第一能疏肝解郁，第二能够健脾，还能够养肾哈。把我们全身这个阴经呢都给调理了。在哪儿？你听我说啊，第一步找到我们的内踝，就我们脚内侧这儿有一个大骨头叫内踝，从以内踝作为一个标准，四指。然后这个位置哈，这是一个水平位。那这个定坐标一定要横竖标和纵坐标嘛。这个纵坐标是在哪儿呢？我们这儿一个小腿的胫骨，沿着胫骨边这个位置。
然后就掐就行，按掐按揉都行。然后一个按摩时间呢，一般得一分钟，不要时间短了，短了不管用。嗯，比如你看书的时候，你把腿可以翘起来，就这么揉一揉，捏一捏。一天几次为宜？天一次到两次都可以。我们的菜怎么样了？我们千丝卷怎么样了？这个时候可以出锅了，十五分钟一到。这个花卷真不错哈，做法又简单，大家好实现。你看滴了起来，这千丝万缕的真的是做到了，而且面又很筋道，关键是加了我们健康版的可以疏肝解郁的烧烤料，咱们就吃起来吧。